李工，李工，我闹肚子，汉城2587航班的飞行前检查，能不能帮帮我呀？没问题，还剩什么？又发动机，其他地方我都检查过了，没问题，你不用管。好，赶紧去吧。哎，好好。李工，汉城2587检修报告好了吗？人工检修没问题，现在在电脑自检，2分钟之后就可以了。要不你先把检查报告签了？你不验收了？这马上该交班了，你先签字，过会儿再来验收。好。好嘞，走了。江海潮不是说没有问题吗？怎么电脑自检爆出这么多故障？不行，这架飞机不能飞。塔台，我是检修员李凡。塔台收到，请讲。汉城2587检修存在故障，不能起飞。塔台收到，汉城2587航班取消，暂停起飞。老婆，原来今天是你在塔台值班呢。今天可以早点下班，等下我们一起去吃饭吧。收到，老婆。前呼尔苏主卧扶手，注意。老婆，主任，不好了！汉城2587航班在雷达上消失，飞机失联了。什么？汉城2587，我不是跟塔台汇报了不能起飞吗？怎么起飞了呢？有人集合！所有人立刻启动空管 S 级应急预警，持续呼叫2587。收到。汉城2587，我是海城塔台，听到请回答。汉城2587，听到请回答。海城塔台叫，收到请回答。听到请回答。你让开！我命见你们这负责人！你们是什么人？我们是汉城2587号航班的家属，听说飞机失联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们机场的负责人在哪儿？我们要知道事情的真相。大家稍安勿躁，我是塔台空管主任，我们正在全力呼叫飞机。海山，查一下汉城2587今天的飞行记录。报告主任，2587起飞前1分钟，系统检测到多条机械故障。什么？今天的飞行前力检谁做的？是李凡。老姜，你什么意思？飞机是我们一起检修的，出了事情我们都脱不了干系。放屁！我压根就没碰飞机，你别赖我啊！主任，这是汉城2587的检查记录。李凡，记录上签的是你的名字，你还想污蔑这枪口？主任，你听我解释。我不想听你废话。报告显示，2587号航班存在故障，你为什么还要让它起飞？不是我明明跟塔台汇报的是不能起飞，我老婆珊珊可以作证。我作证，主任，就是他告诉塔台航班可以起飞。什么？珊珊，你为什么要撒谎？调监控！起飞的装置，看，证据确凿。李凡，是你让故障飞机起飞，导致了现在失联。主任，最新消息，汉城2587不幸坠毁了。
是你害死了我儿子！你还我儿子！我一家7口人，6口人都在飞机上啊！这让我以后可怎么过呀？来人，把李凡给我抓起来！罗斯汀，这是固定空速管的螺栓，你竟然遗漏了这么重要的零件！李凡，汉城258航班机毁人亡都是你的错！杀人凶手，你还我家人命来！李凡，李凡，李凡！李工，李工，江海潮，我不是死了吗？维修部，我闹肚子，汉城2587航班的飞行前检查，你能不能帮帮我呀？汉城2587飞行前检查。2025年9月15号生死文章，我重新回了3个小时前。李工，行不行啊？我快憋不住了。果然和上一世一样，江海潮让我替他做飞行前的安全检查，而后飞机就出事了。之后，他和我老婆林海珊一步步引导众人将飞机失联的责任指向我，他绝对有问题。求你了，李工，回头我请你喝酒。这一世为了查明真相，改变命运，我必须先答应他。好，你赶紧去吧，剩下的我帮你查。哎呀，太谢谢了，李工。对了，其他地方我都检查过了，没问题，你不用管。你只需要检查右发动机就行了啊！这一世，我绝不能再成为这场阴谋的牺牲品。我要揪出陷害我的幕后真凶。上一世，我听了江海潮的鬼话，只检查了右侧发动机。难道是他在其他部分动了手脚，才导致飞机最终失联？不行，这一世我必须把飞机整体检修一遍。等等，我还得再找个人证。李工，汉城2587航前检查完了吗？小王，你来的正好，来。怎么了，李工？江工闹肚子，让我帮他完成汉城2587的航前检查。你是验收组的，按照规矩，你得在旁边进行记录。嗨，规矩是这样，但您可是咱们维修部连续5年的劳动模范，这马上该交班了，我信您直接签字就行了。这一次不一样，人命关天，我们必须对飞机上236名的乘客安全负责。我来检查，你记录。啊？那行吧。我要开始了，我查你记。附件正常 ，APU 正常，缓存器正常，机身电子电器结构正常，唯一可增加至148节。ECM 显示2发滑油压力梯，哪项数字不符合标准？没有，李工，所有参数都在合格范围内。什么？怎么可能？江海潮检查过的地方竟然都没有问题，那陷害我的就不是他。那飞机究竟哪里有故障，才导致他失联后而失事的？还有，监控里我对塔台做的禁止起飞的手势，又是怎么变成可以起飞的？看来这件事情没有那么简单，是一场针对我设计好的阴谋。李工，你都查完了，现在可以在报告上签字了吧？等一下，还没有电脑自查啊？不，李工，你这检查的也太仔细了，我跟过那么多维修员，就您最检点。毕竟我要为全机组和乘客的生命安全负责，不能马虎。怪不得您连续5年都能评上劳动模范，我看这么多年咱们航班没有出过问题，全是因为有您这样专业认真的员工。
上一世电脑自检报错，我以为是江海潮检查的部分有问题。这一世我将飞机整体检修了一遍，没有任何问题，电脑还会不会报故障？怎么回事？这一世我明明什么都没改变，为什么电脑不报错了？难道我真的怀疑错了人？陷害我的人不是江海潮？李工啊！电脑自检也合格，现在能放心签字了吧？这次我亲自检查完了整架飞机，自检也没报错，又有小王全程给我作证，应该算是有惊无险吧。哎，李工，这飞机是你检修的，你怎么把监工的名字也写上了？这架飞机本来就是江海潮负责检修，他闹肚子让我搭把手。如果我不签上他的名字，到时候主任问起来，还不得怪他半路撂挑子啊？哦，还是李工你想的周到啊！这一世人证物证我全部安排妥当，要做就做到万无一失。江海潮怎么和上一世一样，没回维修部，而是跑去了塔台？他在塔台根本没输入，他现在过去干什么？难道这一世我还是逃不了被诬陷的命运？今天的飞行潜力检谁做的？是李凡。老江，你什么意思？飞机是我们一起检修的，出了事情我们都脱不了干系。你放屁！我压根就没碰飞机，你别赖我啊！我做郑主任，就是他告诉塔台航班可以起飞。什么？看，证据确凿。李凡，是你让故障飞机起飞，导致的现在失联。上一世就是江海潮和我的老婆林海山引导大家将飞机失事的责任全部推到我头上。当时我百口莫辩，完全忽略了为什么江海潮会出现在塔台。他在那儿并没有熟人，那他过去干什么？他还是有问题。上一世是我与死地的罗栓，为什么又出现在我兜里？来人，把李凡给我抓起来！这是固定空速管的螺栓，你竟然遗漏了这么重要的零件，李凡，汉城2587航班机毁人亡都是你的错！你这个杀人凶手，你还我家人命来！这螺栓刚才我检查的时候还好好的，究竟是谁放进来的？江海潮从去上厕所到现在从没近过我身，而一直陪着我的人只有李哥，活干完了，我先走了。等一下，这不是固定空速管的螺栓吗？怎么在你手里？不是你放到我的口袋里的吗？李哥，你说什么呢？我从始至终都没有碰过飞机，怎么可能把固定空速管的螺栓拆下来放进你口袋里？哎，我图什么啊我 ？APU 正常，缓飞器正常，电子电器结构正常。ECM 显示2发滑油压力批，哪项数字不符合标准？没有，李工。确实，刚才一直是我在检查，小王在旁边看着，没碰过飞机，而且看他这么紧张的反应，应该不是他。可能是我记错了，不好意思，小王，我得赶紧把它拧起来。好险，还好我想起来了这个螺栓，不然一旦飞机出了事，就算报告没问题，检查没问题，只要在我身上搜出这东西，我一样脱不了干系。天哪，李哥，还好你心细，发现了空速管的螺栓不见了，要不然这2587一旦被那是真要出事儿。不行，我还是不服气，还是得去跟塔台说一声，汉城2587。塔台，我是检修员李凡。李凡，请讲。汉城2587号航班检修存在故障，不能起飞。
这一世，我做了万全的准备，就让小王在我旁边看着，有他给我证明，我下的是停飞指令，就一定没事的。塔台收到。老婆，原来今天是你在塔台值班呢。是啊，怎么了？没什么，你听清楚了，2587号航班检修存在故障，不能起飞。重复一遍。收到。2587号航班取消，不能起飞。报告上是我和江海潮2个人的名字，空宿管的罗栓已经领回去了。小王是全程的人证，当着他的面，我给塔台下达了禁止起飞的指令，人证物证俱在，这一世应该不会有什么意外了吧？李凡，刚好航班取消，今天可以早点下班，等下你来塔台找我吧。收到。小王，今天多亏你了，一会儿要是有什么紧急情况，我会给你打电话。李哥，你平时检修从来都不让我们插手，今天怎么非要我跟着？你该不会演戏给我们看？演戏？小王，你这是什么意思？今天总是话里有话，难道陷害我的人真是小王？咱们机场谁不知道，我爸那是维保组的组长。哎，你放心吧，我今天晚上回去肯定会在我爸面前给你美言几句的。瞧你说的，我的格局有那么小？哎呦，这不是李大伟修士吗？又加班了。人家是连续5年的劳模啊，要是不在公子哥面前好好表现，今年怎么继续当先进？哎，你们说什么？那活干完了吗？去！原来维修组的同事对我早有不满，每个人都有陷害我的可能，到底是谁？不过这次我成功阻止了飞机起飞，他应该也没机会再下手了吧？老婆，上一世就在林海山给我打完招呼后，汉城2587航班就失联了。这一世，难道我不是明确跟塔台汇报过2587不能起飞吗？为什么他又飞了？林海山，我不是明确告诉你汉城2587不能起飞吗？为什么他又飞了？你都捅我了！好的，那你凶什么？回答我！塔台收到的是飞机可以起飞的指令，那我当然允许飞机起飞啦。撒谎！你亲口重复的2587暂停起飞。塔台的消息记录全都在这，你自己看。2587可以起飞。林海山，你撒谎！塔台收到的指令的确是可以起飞，但是这是怎么做到的？我明明向塔台汇报了飞机不能起飞，也亲耳听到林海山回复收到，那这条可以起飞的指令是谁下达的？回复我的又是谁？李凡，你紧张什么呀？飞机起飞难道不正常？如果和上一世一样，这架航班意外起飞，那接下来……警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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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任，不好了，汉城2587航班在雷达上消失，飞机失联了。什么？所有人集合！所有人立刻启动空管 S 级应急预警，持续呼叫2587。快！这一世我明明做了万全的准备，凶手根本没机会下手。到底是哪个环节出了问题？他到底用了什么手段让飞机再次起飞？汉城2587，我是海城塔台，听到请回答。汉城2587，听到请回答。汉城2587，海城塔台叫，收到请回答。汉城2587，听到请回答。海城塔台叫，收到请回答。我是海城塔台，听到请回答。汉城2587，汉城2587，汉城2587，听到请回答。上来，上来！我们要见你们这负责人，我们要见你们这负责人。不能出来！你们是什么人？我们是汉城2587号航班的家属，听说飞机失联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说呀！你们机场的负责人在哪儿？我们要知道事情的真相。到底是谁？是谁让飞机起飞的？从我着手检查飞机开始，小王全程和我在一起，不可能是他。
其他人各司其职，根本就没接触过2587，也不可能是他们。江海潮左手就有你，这是在狭窄的机件空间操作时才会蹭上的痕迹。他碰过飞机，一定是他下达可以起飞的指令，造成飞机失联。可我已经对飞机进行了全面检查，飞机本身应该没问题的。江海潮这次又怎么让飞机失联的？他又想栽赃谁？用什么来栽赃？我们机场的负责人在哪儿？我们要知道事情的真相。大家稍安勿躁，我是塔台空管主任，我们正在全力呼叫飞机。海山，查一下汉城2587今天的飞行记录。大家稍安勿躁。报告主任，飞机2587在起飞前1分钟，系统检测了多条机械故障。又是机械故障？怎么可能？2587的飞行前地检谁做的？是李凡。老姜，你什么意思？航班是我们一起检查的，出了事情，咱俩都脱不了干系。放屁！我压根就没碰过飞机，你别怨我。主任，您可以去查航前检查报告。还好我在报告上签了我和江海潮2个人的名字。他陷害不了我，但这次他又会害谁呢？主任，这是汉城2587的检查记录。什么情况？检查报告怎么又只出现我一个人的名字？李凡，记录上签了你的名字，你还想污蔑人家江空？不是这样的，这架飞机的主检就是江海潮，我只是辅助，而且为了确保万无一失，我还通过监控向塔台汇报不能起飞。马上调监控。这次我当着小王的面对监控汇报不能起飞，有视频和人证双重保险，这一事一定不会再出问题。怎么回事？监控里我做的不能起飞的手势，怎么又变成了可以起飞？我明明下达了不能起飞的指令，怎么又变成了可以起飞？是你害死了我儿子！你还我儿子！我地下7口，6口人都在飞机上啊！这让我以后可怎么过呀？来人，把李凡给我抓起来！这是固定空速管的螺栓，你竟然遗漏了这么重要的零件！李凡，汉城2587航班机毁人亡都是你的错！杀人凶手，你还我家人命来！李凡，李凡，李凡！空速管的螺栓，我不是拧到飞机上了吧？怎么又出现了？李凡，我说你今天怎么这么殷勤来塔台找我，原来是做贼心虚。是啊，李工，王你连续5年被评为维保部的优秀员工，连人命这种事儿都可以当成儿戏。汉城2587上面的乘务组加乘客总共236人，就因为你的疏忽间的生死被捕，你真丧良心！不是我，主任，我要求调取全时段各角度的完整监控。凭什么？你个导致飞机失联的凶手没有这种资格！我怀疑有人恶意剪辑，只要叫我下达指令，前后的监控都调取出来，就能够还原真相。好，立刻回放全部监控。这一事，我一定要证明自己的清白，同时把陷害我的真凶亲手揪出来。接着画面，正面、侧面、背面全部确认，视频没有剪辑痕迹。李凡，你还有什么可说的？明明就是做的不能起飞的手势，监控里面的人根本就不是我。李凡，这就是你！你们看，他的右手小拇指上也有一道伤疤。大家都知道，这道伤疤是你之前检查飞机的时候不小心划伤留下的。让故障飞机起飞的人就是你，是你害得2587号航班失联。怎么可能？
监控五死角展示的人就是我，为什么？真没想到啊！平时你小子看过不起他们，背地里却是害别人家破人亡的凶手。这一家7口，除了我，全在飞机上啊！你为什么要害我全家？真的不是我，不是我让2587起飞的。视频拍的是明明白白的，难道你还不认罪吗？就是你，害得我的家人下落不明。你这个杀人凶手，你还我家人！别！我有证据，能够证明不是我让飞机起飞的。等一下，我有证据可以证明我没有让飞机起飞。你有什么证据？你拿出来呀！各位，你们的亲人都在飞机上，你们希望他平安，我也希望。要是等会我拿出证据，你们要是还不信，我任凭你们处置。我看你根本就想拖延时间，视频都摆在这儿了，你别想垂死挣扎。虽然我不知道监控里面我的手势指令是怎么被改变的，但是自从江海潮把他的检修工作交给我之后，我就一直和小王待在一起，从检修到做出指令，他都能给我证明。验收员小王，就是你们部门负责安全的小王。我现在就给小王打电话，让他来给我证明。喂，李工，怎么了？小王，你来一下塔台，我有事情找你。好的，李工，我马上到。还好这一事我做好了万全准备，我绝不会让悲剧重演。等会他到了，就能证明我的清白。你竟然还想拖延时间！各位，你们的家人也太可怜了。要不是因为李凡让故障飞机起飞，他们也不会生死未卜。你们说，他们会不会想让你们严惩凶手？江东，你别挑拨他们情绪，他们情绪已经很不稳定了。我哪里挑拨了？我说的都是事实啊！李凡，你是我老公，我们结婚已经7年了，我真的不敢相信你是这么冷血的人。就是，李工，王你是维修部连续5年的劳动模范，我们大家都拿你当榜样。没想到你竟然这么不负责任，你简直就是在漠视生命！你这个天杀的，你还我家人！住手！住手！放开！你们在干什么？没事吧，李工？没事。小王，幸亏你来了，赶紧告诉他们真相。什么真相？李工说他在检查2587航班的全程，你都参与，对吗？是啊，我一直都跟李工在一起，配合他检修飞机，寸步不离。他干了什么我很清楚。小王，你确定李凡在检查航班的全程你都在？对，从头到尾。那他有没有什么反常举动，又或者是违规操作？江工，你说什么呢？谁不知道李工是咱们维修部出了名的认真负责，怎么可能做违规举动呢？你看到的没有，不代表他单独操作的时候也没有。李工从检查飞机开始，视线就一直在我的范围内，他的一举一动都在我的眼皮底下呢。那这么看，这事绝不可能是李工干的。幸好我有小王这个人证，江海潮，看你还能怎么往我身上泼脏水。这一世，我绝不会再沦为你的替罪羊。可能监控又是怎么回事？按理说，李工根本不可能当着小王的面下令让故障的飞机起飞，可监控里的李工又是怎么下达命令让飞机起飞的？对呀，小王，李凡在给塔台下达指令的时候，你也在吗？对，我在他身后。江海潮几乎每句话都在引导小王说出对我不利的证词，看来想要陷害我的人就是他。不过什么？快说！李工从检查飞机到做出指令这段时间，我确实全程都在。可在他做检查之前跟江工您是怎么对接的，我就不知道了。万一他在我来之前就给塔台下了可以起飞的指令，这我就没办法作证了。这就对上了，李凡，你早就知道飞机有问题，先偷偷跟塔台汇报可以起飞，然后带着小王假模假样的检查一遍，故意做一个停飞的手势给他看。你这不是找人证，你这根本就是找个工具人帮你脱罪呢！
这一切都是你设计好的阴谋。为什么？小王为什么突然改口？李凡，你真是好心机啊！拉着小王陪你演戏，结果呢，人家小王老实，把你的阴谋都戳穿了。我看你现在还怎么狡辩！杀人凶手，你这个骗子！等一下！虽然小王没有办法给我证明，但是他的工作记录仪可以。那是什么？我们维修部给每一名飞机安全验收员都配备了工作记录仪，全程录音录像。只要将小王佩戴的工作记录仪调出来，就能够知道我当时做出的是什么指令。快，立刻要去汉城258机验收飞行记录。主任，没有258机的记录。什么？这怎么可能？验收工作要记录，这是硬性规定。所有航班的记录都有，唯独除了258机。而且当时佩戴设备的时候，我专门提醒了验收员，是他自己说不带的。小王，为什么？故意不带工作记录仪的是小王，在作证的时候突然改口的也是小王。难道我一直怀疑错人了？真正要置我于死地的不是江海潮，而是小王。可小王为什么要害我呢？我平时待他不薄，之前几次他在飞机检修时遭遇紧急情况，是我手把手的教他化解危机，他为什么要将我恩将仇报呢？小王，我待你不薄，你为什么要陷害我？李工，你什么意思？你该不会想说，是我指使你让故障飞机起飞的吧？李凡，你少冤枉好人！小王平时对你多好，我们大家都看在眼里。就是，私底下一口一个李哥教授，把你当偶像崇拜。怎么，他现在不能帮你做伪证，就想把脏水往他身上泼？他这就是临死前拉个垫背的。小王，现在你看清楚，他就是个2面3刀的小子。我要是你，就把他干过的所有的破事全都给他揭发了。如果真是小王陷害我，那他一个普通验收员，怎么篡改我在监控中的手势的？难道小王他爸是维修组的组长，而组长和主任关系好的能穿一条裤子，主任能随时调监控删记录，难道这是他们俩联手给我做局？李凡，你现在还有什么好辩解的？好吧，事已至此，我只有摊牌了。我早就做好了2手准备，那些想陷害我的人，你的算盘打错了。就算小王不能给我证明，就算他的工作记录里也没有视频，但是我依然能够证明我的清白。哼，什么2手准备啊？我看你就是想拖延时间。维修部有规定，上班不能带手机。之前我工作没有留痕迹，吃过亏，所以我自费买了小工作仪，在检修飞机的时候，能够把全程给录下来。这个视频能够证明我的清白。主任，请把它投到大屏幕上。小王，视频记录了我从检修到下达指令的全过程，时间分毫不差。这，李凡记录了视频带时间，那这视频无论如何也造不了假啊，是真的。这下你们该相信，我的确跟塔台汇报过不能起飞了吧？难不成李工有个一模一样的双胞胎兄弟？是他故意化妆成了李空的样子，故意来这场捣乱？你说会不会是 AI 换脸？以现在的技术，想要把脸换成李工的，简直小菜一碟。不可能！我跟李凡已经结婚7年了，我怎么从来不知道他有一个双胞胎兄弟？更不可能有人化妆成他。从身份上来说，
能接触到飞机的，并且能下达飞机起飞指令的，只有他一个人。你说的都对，但是我根本就没有作案时间。视频上的时间戳可以证明，14点20分到15点20分，我一直在检修，小王全程跟进。紧接着，我跟塔台汇报了不能起飞，然后我就碰见了老张跟小周。没错，我们当时确实碰到了李工和小王，我们当时确实跟李工打了招呼，而且我们还拿他凭劳模这件事儿开了玩笑。现在事实已经很清楚了，我并没有作案条件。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们拉扯了半天，各说各的理，我们该相信谁？我们只想严惩害我们家人失联的凶手。故意不带工作仪的是小王，全程跟着李工的也是小王。哦，不会真的是小王陷害李工吧？没错，肯定是。除了你，谁还能在李工眼皮底下捣鬼？我？不是我，真不是我。竟然是你！是你害了我们的家人！你们搞错了，我陷害李工，我图什么？不管你们之间有什么恩怨，现在我们的家人失联了，你就得偿命！等一下，陷害我的不是小王，我知道是谁。是谁？你快说呀！装神弄鬼。放大左边监控那个人的左手，各位眼熟吗？这是什么？一个平安符，好像在哪儿见过。啊，主任，我想起来了，这是江公的平安符。你看我干什么？江公，就是你的。哟，看到了吧？我手上根本没带什么平安符。不对，你错不了。你们看，这就是江公的平安符，我还拍了照片的。他当时一个劲儿的跟我们显摆，说这个平安符是找大师开过光的。就凭他这个炫耀劲儿，估计连洗澡都得带着吧？你少血口喷人！细节、款式都一模一样，竟然是你，江公，是你故意陷害李工！你们这是诬陷！你们有什么证据能证明这监控里是我的平安符？说不定是李凡他眼红心热，故意买个铜板陷害我呢。我有证据。什么？小周，你还记不记得江海潮当初是怎么炫耀他的平安符的？哦，江公当时说的斩钉截铁，说这平安符是让仅此一件，而且他还刻了字，所以才独一无二。请把画面放大，大家仔细看，监控里的平安符是不是有刻字的痕迹？啊不，怎么你不敢让大家看到是吧？那你干脆说实话吧，你究竟是怎么假扮我的模样，篡改了我给塔台下达的指令，让汉城2587带着故障起飞，飞机上有236条人命，在你的眼里就这么不重要吗？是你害了我的儿子！你还我儿子！你还我儿子！你这个畜生！你还我家人命来！还我家人命！不是我干的，听我解释啊！你们都够了，都住手！凡，你够了！你怎么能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把罪名随便推卸在一个无辜的人的身上？林海山，你说什么？江海潮跟你同事多年，你为了推卸责任随便污蔑别人，你的心怎么这么狠呢？海山姐，你不是李工的老婆吗？怎么反而教训起李工了？不是随便教训他，只是一个平安符能说明什么？用这个就随便给江公定罪，未免也太草率了吧！海山，你这胳膊肘都往外拐17、8里了吧？就是，拼了命的把脏水往李工身上泼，处处维护江公，这也太奇怪了。要是说他俩没事儿，我第一个不相信。我这是怕李凡逃避责任，诬陷好人。男子汉大丈夫，自己做错了事情就应该自己担着。是啊，自己做了错事就应该承担责任，既然不代价。李凡，我不想再听你狡辩了。我向着江公说话，完全就是为了你好。为我好？
林海山，你要是真的了解我的话，就应该知道我为人谨慎，就不可能在明知2587有故障的情况下，还心存侥幸让他起飞。没错，我可以作证。虽然江工只是让李工检查右侧发动机，但是李工主动对整个飞机进行了人工、机检、自查等各项环节。我实在不相信，李工这么负责任的人，怎么可能让一架故障飞机起飞？哼，这件事情跟你有什么关系？我是李凡的老婆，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他了吧？那这就更不对了。既然你知道你是李工的老婆，干嘛还要一直维护江工这个外人？就是，要不是日子不想过了，谁会这么拼命的坑自己老公啊？海珊姐，我还是那句话，李工在检修2587的时候，我全程都在，当着我的面，他能动什么手脚？而且海珊姐从头到尾都在替江工说话。主任，我想起来了，今天塔台的排班根本不是海珊姐，是她哭着闹着非要换到今天，这里面肯定有猫腻。主任，这就全说通了。江工和海珊姐配合，篡改了李工给塔台的指令，然后又完美的把锅甩到了李工的身上。江海潮、林海山，你们就别演了，老实交代吧，你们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修改监控？又为什么非要2587这架故障飞机起飞？你们到底图什么？我奸夫淫妇，我跟你们无冤无仇啊！你们为什么要害我的家人啊？他们要是有个3长2短，我就是变鬼，我也不会放过你们的！我要让你们偿命！你们别过来！你们是瞎了吗？不是我们干的，冲我们发什么火？视频里下达可以起飞指令的是李凡，我们也是被冤枉的。你们有怨气找他说，找我们干什么？就是凶手是李凡，你们这么是非不分是想讹上我们吗？你们还想把我们当枪使？证据确凿，你们还要把脏水泼到别人身上吗？就是，赶紧，必须要给我们一个说法。喂，是我。什么？调查清楚了吗？能确认。好。刚刚得到消息，技术部调取了汉城2587机舱的监控。机长，情况怎么样？监控确认，起飞前除了机组成员，确实有一个人进入了驾驶舱，并且在里面待了很长时间。也就是说，这个人才是导致汉城2587失联的真凶。可以这么断定。江海潮、林海山，你们的阴谋要被拆穿了，真相就要被揭穿，看你们这次还怎么狡辩。不是林海山，也不是江海潮。什么？不是他，那会是谁？主任，那是谁？是，不是他，那到底是谁？是你，李凡。什么？是我？没错，就是你。刚才技术部门已经把内部监控给传过来。发。这就是机舱内部的监控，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人穿着维修工的衣服。李凡，你一个机械师进入驾驶舱干什么？并且还对仪表盘动手动脚，你还想狡辩，说这不是你，或者说有人冒充的，再不行就是 AI 变脸技术，这些理由他刚才不是用过？我早就想到了，所以技术部门不光调取了机舱内部的监控，还有汉城2587舱门上的指纹，可以证明起飞前鬼鬼祟祟进入驾驶舱内部的那个人就是你，李凡。事已至此，视频、指纹、人证物证俱在，李凡，你还有什么好说的？怎么可能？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我明明每一步都算好了，为什么到头了还是我？
我重生回来做的这一切，难道一点用都没有？我白重生了？真相大白了，李凡，是你让汉城2587违规起飞，是你让他失联，是你让全军组236条人的性命至今下落不明。你好狠的心呐！我儿子现在生死未卜，他要是出了什么事，我也不想活了！你还我儿子！害我家人的凶手，我要你偿命！你们的家人都没事。你们的家人都安然无恙的活着，我向你们保证，汉城2587马上就可以传来平安的信号。李凡，你在说什么？你能预测飞机的下落？李凡，你是不是疯了？你以为你自己是老天爷呀？飞机有事没事你说了算。我在检查完2587之后不放心，就给机长打了一个电话，告诉他。飞机一旦遭遇紧急情况或者信号丢失，就按照我交给他的备用方案操作，保证可以安全降落。什么？而且我还联系了目的地塔台，要求他们通知所有海城方向的航班不准下降高度，为2587清空空域，同时用全频段无线电持续呼叫，保证所有跑道都能给2587平安降落。上一世我也可以用这种方法指挥飞机迫降，救下他们的家人。可家属们情绪太过激动，没给我留一点活路。这一世，我必须提前做充足准备，我绝不允许悲剧再次发生。这一世，为了我能活命，也为了机上所有乘客的安全，我必须保证万无一失。万一这一世飞机还是莫名其妙起飞了怎么办？不行，我要做好充足的准备。老赵，维修组呼叫。维修组请讲。老赵，我是李凡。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你是汉城2587的机长吧？我是。2587有潜在风险，我担心有人违规，让他带着故障起飞。接下来的话，我只对你一个人说：一旦飞机起飞之后出现空速异常或者是信号失联，不要慌，立刻启用备用方案 B 手动驾驶。我已经在你的驾驶舱贴了整套操作指令，一进入舱门之内就能看到。所以，我提前跟机长沟通，保证能够在极端环境下让飞机平安降落。李凡，你真能编呀！你个维修师，你要教机长开飞机？哼，你是不是修飞机修傻了？整天捣鼓几个破零件，就觉得自己懂空管，能驾驶飞机了？没错，我确实能驾驶飞机，因为我以前是战斗机飞行员。什么？你们能够想到的险情，我都有足够的心理素质去应对。我有这个信心，按照我的备用方案，可以让飞机平安降落。不，这不可能！我跟你结婚7年了，我怎么不知道你会开飞机？那是因为在结婚的时候，你告诉我，想让我以后多陪陪你，我才瞒着所有的人，从飞行员转岗，成为维修师。我那是为了你，才放弃了机长的身份。这不可能！你撒谎！主任，汉城2587有消息了。怎么样？这一世，我已经做了这么多，真的能改变我和飞机上236名乘客的命运吗？主任，汉城2587发出紧急信号，他马上要进入雷暴区了。海山，你是今天值班的领航员，你来调度，务必引导航班避开雷暴区。是。汉城2587，我是海城塔台，收到请回复。汉城2587，我是海城塔台，收到请回复。直降2700，保持，重复，规避雷暴区。汉城2587。主任，飞机显示急速爬升，严重偏航。
2587的通讯设备已经受损了。什么？李凡，都是你的错，这就是你说的备用方案吗？现在飞机不仅没有办法安全降落，连最基本的通讯信号都没有了。机长老赵是我多年的朋友，飞行经验丰富，能应对各种极端天气。现在通讯设备受损，他应该会采用另一种方式向塔台求助。来了。主任，2587航班的通讯设备受损，他们采用了电码回应。快，指挥2587，务必先让他们安全赶回家。该死，这到底发的是什么？我根本看不懂。林海山，你还在犹豫什么？你平时不总说自己是塔台最优秀的领航员，为什么还不指挥航班进行返航？林海山根本就看不懂飞机电码，之前要不是我在背后帮他指挥，凭他自己根本就不可能在塔台晋升的这么快。珊珊，你就不要再逗我们了，人命关天，如果再等下去，整个航班都得出事儿。现在就算做错，你不能什么都不做。你再犹豫，这次事故就是你的责任。我来。李凡，干什么？接下来，所有的人听我的命令，启动紧急条例，通知空中所有的航班配合，我们带汉城2587回家。主任，不能让李凡乱来，他没有指挥飞机的经验，再这样下去，飞机上会出人命的。凡，你还真把自己当盘菜了。你就是一个地面维修的，跑来塔台当空管，你嫌汉城2587出事的不够快是吧？天杀的！你们这就是草菅人命！我要告你们！你们闭嘴！如果你们想让航班正常降落的话，那就得听我的。我敢保证，我比你们在场任何一个人都更懂飞机。主任，汉城2587汇报，左侧引擎失速，电压系统故障，请求迫降，请立刻通知安保、消防、医疗各部门配合，快！是。汉城2587，请放弃常规路线，直降2400，航向265。航向265，那是雷暴区。李凡，你是不是疯了？难道你想直冲雷暴区，然后从里面穿出去吗？绝对不行，那可是雷暴区，快速直降会引起云层变动。要是出了什么事，全机236条性命，你能担当得起吗？这是我们空中管制员的责任，我们的职责就是要带每一个航班回家。我们要敬畏生命，不能束手束脚，见死不救。可是这也太冒险了。这是现在唯一的办法。不行，虽然我向2587发送了指挥电码，可他们的通信设备受损，我不确定他们能否收到指令。哪怕只有一线希望，也不能放弃。雷暴核心正在移动，会短暂的留出一条狭窄的生命通道。2587必须利用这个契机在里面穿行。按我说的，立刻指导2587执行。是。各位，我比你们在场任何一个人都想带飞机平安回家，请相信我。这次我一定要让飞机上的乘客全部平安，也要让自己沉冤得雪。主任，汉城2587收到了我们的指令，他们照做了。汉城2587在雷暴区域。太好了，只要能穿越云层，飞机就能平安落地，到时候家属就不会再对我做出什么过激行为。主任，汉城2587进入雷暴区，信号又开始变得不稳定了。汉城2587，马上下降3000，保持。汉城2587，直降152，注意风切。汉城2587，向南加速400。主任，李凡这是在指挥盲将，这样只会加大飞机出事故的风险。主任，您不会真的相信李凡是什么王牌飞行员吧？这种生死关头，您就不要再放纵的胡作非为了。上一世我死得不明不白，重活一世，我一定要改变自己和航班的命运，好好追查到底是谁陷害你。每次进入雷暴
去，信号更不稳定了。李凡，这根本就不是在救人，是在害人！公司这就是漠视生命！我要把这一切发到网上，向舆论揭发你们草菅人命！大家别激动，保证乘客生命安全是我们的职责，我们一定负责到底。说到底，这一切都是李凡的责任。如果不是他让故障飞机起飞，现在又在这儿瞎指挥，你们的家人也不会生死未卜。我说过，我一定会让飞机平安降落，相信我。生命攸关，一秒决定，拖得越久就越容易出事。就是你害了我的儿子！主任，有消息了。有什么消息？快说！汉城258霍利猎豹区平安降落。什么？太好了！太好了，安全！这下可吓死我！真是太厉害了，这可是飞行史上的奇迹呀！飞机竟然平安降落了，这怎么可能呢？这下家属应该不会情绪激动，再置我于死地吧？那么接下来就要追查，到底是谁把我害得今天这个地步。主任，各方确认汉城2587航班已经平安降落。机长发来消息，说要感谢塔台指挥的神仙，引领他们在万米高空中开辟了一条生路。那说的不就咱们李工吗？李工深藏不露啊，不仅会修飞机，还会制控指挥，太全能了。李工把飞机安全带回来，李工真是我们的活菩萨呀！李工，刚才真是对不住，我们都误会你了。是啊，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要不是你，我们的家人恐怕就遭遇不测了。只要飞机能够平安降落，我做的一切都是值得的。主任，刚才是我们太冲动了，我认为不是李工让飞机起飞的。哎，你们怎么改口了呢？如果是李工让故障飞机起飞，那他为什么还要帮我们让飞机平安的降落？这不是互相的矛盾吗？就是这样一来，李工没有作案时间、作案条件，现在连动机都没了。太好了，这一世我终于证明了自己的清白。你们真以为是他救下了飞机？林海山，你这话什么意思？汉城2587的平安降落跟李凡一点关系都没有。林海山，饭可以乱吃，话不能乱讲。刚才是李工在塔台力挽狂澜，我们这么多双眼睛看着呢。林海山，你说不是李工救下了飞机，难不成是你吗？没错，就是我。如果我没记错，刚才你根本什么都没做，现在却说自己救下了整个飞机。林海山，你这玩笑可开大了，我们这么多双眼睛看着呢，飞机在李工的指挥下平安降落，你现在跳出来抢功，真不要脸！我抢功？好，那我想请问一下，李凡刚才在指挥飞机的时候，有得到过飞机的任何回应吗？他就是在那随便敲敲打打，然后动动嘴皮子。那个无线电除了有电流声以外，有任何的回应吗？既然没有回应，那么这一切为什么不是他为了摆脱自己的嫌疑，然后自导自演的一场戏呢？怎么，哑巴啦？怎么没有人回答我这个问题啊？就是他就是个检查飞机的，又不是活菩萨，他能定飞机的死活吗？他就是想用这事儿来洗白自己，你们都被他骗了。话虽然是这么说，可是飞机刚才确实是按照李工指挥的路线进行迫降的，我们这么多双眼睛都盯着呢。狐狸尾巴终于露出来了，林海山，你和江海潮这么怕我洗清嫌疑，看来制造这一系列事端，想置我于死地的就是你和江海潮。林海山，我们结婚7年，我从来没有亏待过你，你为什么要陷害我？你说什么？我听不懂。难道不是吗？虽然我不知道你跟江海潮是如何篡改了我的指令，但凭你现在跳出来，想要抢走飞机平安落地的全部功劳，就足以说明你才是这场事故的幕后黑手。哎，李凡，别血口喷人啊！证据呢？拿不出证据，老子告你诽谤！证据，我当然有。飞机到底哪里出了问题？又是谁向他们传达了可以起飞的指令？等汉城2587号航班的机长前来，一切真相都水落石出了。林海山、江海潮，
你们两个策划让故障飞机起飞，现在还要把责任拖在李工身上吗？主任，不是的，你别听李凡在这胡说八道。我跟机长的全部聊天过程用备用数据链加密传输到飞机的黑匣子服务器。什么？只要等机长将黑匣子带过来，录音曝光，真相自然大白。林海山、江海潮这一世，我不会再那么愚蠢，落入你们的圈套。保安，把林海山和江海潮给我控制起来！凭什么？主任，你不能听信李凡的一面之词啊！如果真如你们两个所说，你们是清白的，警方自然会给交代。现在先带走。等一下，我有证据。什么？虽然飞机意外起飞这件事情我毫不知情，但是我有证据能够证明刚才飞机意外迫降是我让飞机安然无恙的返航，跟李凡一点关系都没有。不可能，刚才是李工在塔台指挥，我们这么多双眼睛看着呢。他可以证明。这是什么情况？林海山刚才手足无措，根本就不可能指挥得了飞机，他又怎么证明飞机顺利返航迫降全部是他的功劳？他能做什么证明？主任，我确实可以给海山仔作证，他说的话句句属实。这不可能，林海山连电码都看不明白，刚才吓得跟鹌鹑一样。飞机顺利返航，怎么可能是他的功劳？我说的不是刚才，我说的是起飞前。海山姐确实单独跟汉城2587航班的机组通过话，告知了他们备用航路和所有应急操作。什么？什么？林海山也跟机组确认了备用方案和应急操作，他怎么可能做出这样的应急措施？难道我的行踪暴露了？他一直都知道我在防着他和江海潮。证据呢？林海山，空口无凭，你说沟通就沟通啊！小张，把塔台指令记录拿给他们看。是。主任，所有的塔台指令记录都有存的。我确实在汉城2587起飞前给过他们一套完整的应急方案，这就是证据。主任，你看，备用航路、爬升高度还有应急频率，是不是跟汉城2587的轨迹一模一样？没错，确实是海山下达的指令，而且不是正向操作。这怎么可能？林海山和江海潮一心想要置我于死地，怎么可能反过来做正向指示，救下这架飞机？他这么做图什么？这背后到底还藏着怎样的阴谋？如果真的是海山下达的迫降指令，那救下整架飞机的就是他。林海山和江海潮费尽心机，又是换监控，又是伪造指纹，怎么可能真的这么好心救下整架飞机？事情绝对没有这么简单。怎么，都傻了吗？现在知道谁才是真正救人的英雄了吧？林海山，为什么？你到底想要干什么？这句话应该问问李凡才对啊。我只想告诉大家，关于汉城2587事发从头到尾，这所有的一切，我都知道是怎么回事。林海山，你把话说清楚，这事儿可不能儿戏。海山已经说得很明白了，这架飞机是他救下的，他也知道是谁让故障飞机起飞的，又是谁利用职权做到的。主任，你可一定要相信他。他们两个在演双簧，想把水搅得更浑，这样就能完美的把脏水泼到我身上。不行，我不能允许这种事情发生。看来是时候拿出最关键的证据了。林海山，既然你知道事情的一切真相，那赶紧把它说出来。主任，你先别急啊。诸位，我早就发现了李凡的行为不正常，就在汉城2587失联前的前3个小时，他就一直疑神疑鬼。先是拉着小王陪他一起检修飞机，后来又在下达塔台指令的时候一直让我重复。从那时候我就知道他有问题。原来那个时候开始，我的一举一动都在他们的监视之下。可他们是怎么知道的？是有人告密，还是摄像头？小王，是李工一直要硬拉着你陪他检修飞机的是吗？是啊。那你就不想问问为什么吗？李凡是维保部最敬业的员工，他为什么要拉着小王陪他一起检修飞机？只有一种解释，那就是他做贼心虚，想找个人陪他一起摆脱嫌疑。对呀，他就是把你当枪使，你已经被他利用了，就别再给他数钱了。哼，原来在这儿等着我呢，还好我准备了应对策略。林海山、江海潮，你们说的越多，等下就越火。
李凡，他说的是真的吗？你是故意拉小王给你当人证？也可以这么说吧，主任。哎，大家都听了啊，这一切都是李凡计划好的，他就是利用小王来蒙骗大家。李工，你竟然利用我，亏我那么信任你。亏我还觉着那个小伙子心眼好，没想到你的背后这么复杂。我的确是拉着小王跟我一起检查，但是这并不代表……大家快别听他狡辩了，他一个维修飞机的，怎么可能会真正关心空管的事儿？所以我根本就不放心。我提前联系的机场，把飞机真正备用的航路和提前操作的航线全都检查了一遍。要不是我留了一个后手，飞机就会造成机毁人亡的局面。你们不应该抓我，你们应该感谢我。不是这样的。但刚才海山拿出来的证据证明确实是这样。如果你拿不出证据，我就只能先把你给关起来。终于还是到这一步了，林海山、江海潮，这是你们非要牢底坐穿，那就让我接下来的证据成全你们正气。好了，等一下，主任，林海山所说的子虚乌有，而真相恰恰与之相反。哼，你现在说什么都没用。现在物证、监控都表明你才是凶手，除非你能拿出新的证据，否则的话，你就是狡辩。你怎么知道我没有证据？什么？证据马上就到。李凡，你别挣扎了，你之前拿出的所有证据都经不起推荐，再拿出来也是徒劳。我说了，我是一名退役飞行人员，刚才也证明了我的专业能力。可是你们依然不信我，那就让知道我身份的人来证明这一切。我现在就给王牌飞行员赵青山打电话，他是我的朋友，也是本次航班的机长。我相信他会带着他的飞机班组到现场来证明我的清白。这一事我绝不会让陷害我的人再隐瞒。什么？赵青山就是那个飞行了5年零事故的王牌飞行员赵青山？李凡，你牛吹大了吧？我跟你结婚这么多年，你什么底细我再清楚不过了。林海山，你不过是一个找工作的困难的普通员工，凭什么在国内最顶尖的航空公司担任塔台空管？这一切都是我在暗中相助。李凡，你是不是疯了？我得到今天这个岗位，全凭的是我自己的努力。哼，你的努力，你的努力，就是我放弃我机长身份，换你一个普通的岗位吗？就你还机长？你要是机长，我就是王牌飞行员；你要是机长，我就给你跪下来磕头。好，记住你说的话。喂，老赵。老李，刚才真是太惊险了，多亏了你的指令，否则我们这架航班恐怕就要出事了。现在不是感谢我的时候，我在塔台被污蔑，是导致你们飞机出事的罪魁祸首。什么？他们不说感激你的救命之恩，反而诬陷你。现在只有你能够证明我的清白，请带着你的机组来到塔台。你别急，我马上来。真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居然敢诬陷我的朋友。老李，你没有跟他们说明缘由吗？我说了，但是他们不信。我3分钟就到。作为一名退役飞行人员，我很清楚飞机失事带来的后果，我绝不会做出漠视生命的行为。我不是凶手。李凡，该说不说的，你这演技还是挺不错的。怪不得平时不正眼看我们，原来是撒谎撒多了，连自己都相信了。李凡，根据你平时的表现，于情我是应该相信你的，但是你现在说的也太离谱了。再过1分钟，真相就会大白，赵机长马上就到。行了，别装了，有意思吗？时间马上就快到了，人呢？主任，咱们就别跟他浪费时间了，还是赶紧让保安把他抓起来吧。来了。赵机长真的来了。这么说，李工真是他的朋友？你们是不是疯了？他说什么你们就信什么呀？林海山，你什么意思？我跟李凡结婚7年了，他什么样我能不知道吗？可赵机长现在真的来了呀！人家是来汇报工作的，这跟李凡有什么关系？我劝你们呀，趁这个时间好好巴结巴结人家机长吧。赵机长这么匆匆赶来，肯定是知道我刚才的完美操作，特意来感谢我的。说不定他看上我了。
赵机长，你好，我叫李海山，我是汉城2587号的领航员。原来就是你啊！我知道。诸位，飞机已经平安落地，大家还是赶紧回家见一下自己的家人。这件事的处理就留给我们，一定给大家一个满意的交代。好，那就不打扰你们工作了啊。这次多亏有了你，赵机长，临危不惧，我们在地面上真的为你捏了一把汗。老赵，老赵，哎呀，李凡，你是不是疯了？老赵也是你能叫的，还叫得那么亲热，你可真会给自己的脸上贴金呢你。就是，人家赵机长是连续几年的优秀飞行员，你一个修理工也配跟人家称兄道弟啊？赵机长，别理他，他就是个疯子，死到临头了还在这攀关系。赵机长，您放心，今天我们全体地面人员都在这儿，好好教训这个冒充你朋友的李凡。你替我教训他，我也行，只要您能出气，我怎么着都行。李哥，这次事真的大了，要不你先认个错，从长计议。赵机长，您来吩咐，我来执行。你确定？哎，你还敢顶嘴？赵机长，我现在就帮你抽他，给你解解气。慢着，不用你动手。李凡是我朋友，你敢动他一下试试？什么？李凡竟然真的是赵机长的朋友？这不可能，这一定是搞错了吧，赵机长？我自己的朋友，我还能搞错？李凡，你怎么从来没有跟我提过呀你？您好，我是李凡的老婆，我叫林海山。李公跟我提过你，我早就提醒过他，你根本配不上他。可他执意要娶你，我也没有办法。这怎么可能啊！完了，全完了！这下，赵机长，他们夫妻之间的矛盾还是让他们回家自己解决。咱们还是谈一下这次飞机的意外事故，真相到底是什么？正如各位猜测，这次航班事故确实不是偶然，而是有人故意而为之。江海潮、林海山，你们的阴谋终于要被拆穿了，你们两个准备接受审判吧。老李，我知道这件事在你的视角确实很诡异，但是我想我知道怎么回事，我永远会站在你这边。谢谢老赵，我被污蔑是本次事故的罪魁祸首，倒是林海山、江海潮，你们两个有重大嫌疑。喂，赵机长，设备已经准备好了，请你立刻过来进行航后身体检查。好的，我马上过去。老李，航医催我去做航后检查，这是规定，而且想要今天拿到结果，就必须现在去。好，等你回来。啊，对了，这是副机长张远，飞机上发生的事他也很清楚，有什么问题可以直接问他。好的，你先去吧。张副机长，好久不见。哎呀，李凡，现在不是寒暄的时候。汉城2587号航班这次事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你们快说呀！张远和我，老赵，我们都是同一批飞行员，虽然不同班，但是也一起训练过，也算是我自己人，他应该会为我作证的。张副机长，可以把真相告诉我们了。张副机长，你这是干什么？你还好意思问我？主任，刚才赵机长已经说得很明白了，汉城2587号航班出事不是意外，而是人为。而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就是你，李凡。什么？张副机长，你在胡说什么？我胡说。李凡，你知不知道，因为你的违规操作，差点害死全机200多名乘客。
么意思？什么意思？刚才我们飞机信号雷达消失，通讯设备受损，是你在塔台指挥我们迫降的吧？你故意向我们传达错误指令，害得我们差点在雷炮局机毁人亡，害死飞机上所有乘客和机组人员。你还好意思问我什么意思？不是这样的。哎，你还敢抵赖？刚刚你拼了命的阻挡珊珊，说是你指挥的飞机迫降，现在张副机长说都是你的错，我看你还怎么抵赖？张副机长，事实是我力挽狂澜，拼尽全力救下了机组和全体乘客。哎呀，行了，李凡，还想反驳我给自己抢功，没想到吧，给自己扣了顶大帽子吧？切！原来他们都在这儿等着我呢。林海山知道是我指挥的飞机平安迫降，他之所以跟我抢功，就是想逼我承认这一切的事情都是我做的，这样他就能完美的把责任全部甩到我头上。李凡，你说再多都没有用，我只相信我自己的眼睛和耳朵。我看见了你给赵机长留下的备用方案纸条，也听到了你在耳机里的全部指令。难道我还会陷害你吗？他这么说是什么意思？难道张远明和他们是一对伙伴？这一切都是他们给我设好的局。行了，真相已经很清楚了，李凡，就是你，是你害了整架航班、整个机组。这不可能！我在塔台操作，你不用看到了，我的操作根本就没有任何问题。没错，李国翁当时指挥迫降的时候，我看得清清楚楚。凭我的专业知识，我可以证明，他做的就是正确指挥。主任，我知道，我说的并不是指挥迫降这件事，而是飞机本身存在故障。我们汉城2587号航班之所以会在起飞后失去平衡，信号消失，是因为飞机空速管故障。而我在给机长检查仪表盘的时候，发现飞机遗失了一个重要零件。什么零件？飞机空速管的固定螺栓缺了一个。固定空速管的螺栓，好险！还好我想起来了这个螺栓，不然一旦飞机出了事，就算报告没问题，检查没问题，只要在我身上搜出这东西，我一样脱不了干系。天呐，李哥！还好你心细，发现了空速管的螺栓不见了，要不然这2587一旦跟，那是真要出事儿。不，这不可能！空速管的螺栓是我亲手拧上去的，怎么可能会缺失呢？我和赵机长在机舱亲眼看见的空速管故障预警，你还敢抵赖？行了，你就别狡辩了，你就是贼喊捉贼。那张副机长作为赵机长的副手，飞行经验肯定十分丰富，对吧？难不成是他眼瞎看错了仪表盘，冤枉了你？可是我拧螺栓的时候，小王也看见了，他能给我作证。行了，别演戏了，你还没利用够小王吗？如果不是今天领航员操作的当，我跟赵机长在飞机上通力配合，很有可能造成飞机机毁人亡。主任，我认为不能轻易放过李凡这个真凶。张远，我们是老朋友了，你应该相信我的人品。我只相信眼前事实。张远选择在这个时候跳出来污蔑我，一定是有预谋的。可为什么呢？我跟他无冤无仇，他为什么要害我？不过，不管怎样，我都不能放任任何人诬陷我。我可以跟你一起找证据。不，我不需要调查，我有证据，而且我很确定，就在你身上。证据就在你身上。主任，我申请对李工进行搜身。什么？搜身？这怎么能行？为什么不行？飞机遭受了这么大一场劫难，虽说最终有惊无险，但造成这一局面的你是第一嫌疑人，搜你是合情合理。刚才不还要嚷嚷着证明自己清白吗？现在机会来了，你怎么又不肯了？可是搜身是对我人权的侵犯，我不同意。我看你的就是怕查出什么证据，坐实了你就是害得飞机差点出事的凶手，所以才拿人权当借口的吧？主任，我想李工的态度已经说明了一切，他就是做贼心虚。怎么会这样？重活一世，难道我还是逃不开被陷害的命运吗？主任，您就别犹豫了，赶紧让人把他抓起来吧。啊！主任，我是被冤枉的，不能抓我。这些话你还是去跟审判长说吧。公司不会冤枉一个好人，但也不会错放。
主任，就是这个就是固定空速管的螺栓。怎么可能？我不是把他亲手拧回飞机了吗？他怎么又出现了？这到底是怎么做到的？李凡，你竟然遗漏了这么重要的零件，你还说汉城258出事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吗？怎么样，主任？真相已经很明显了，就是李凡的失误造成了今天的事故。这是固定空速管的螺栓，你竟然遗漏了这么重要的零件，李凡，汉城258航班机毁人亡都是你的错！你这个杀人凶手，你还我家人命来！这一切都太诡异了，明明是我亲手拧上去的，怎么又到我的口袋里了？到底是谁干的？又是怎么做到的？主任，这就是我说的铁证。李凡，你还不认罪吗？我是被人陷害的。哎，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了，李凡。汉城2587出事的源头就是你就等着上军事法庭接受审判，然后牢底坐穿吧。怎么会这样？难道我重活一世，还是没有办法改变自己被陷害的命运吗？我到底遗漏了哪个环节呀？等等，难道检查飞机的时候，我和小王一直在一起，而且他也亲眼看到了我把螺栓拧在飞机上。那么这根突然出现的螺栓一定有问题，是谁？到底是谁？为什么这件事之前一直没人提，而这位张远张副机长一来就立刻把矛头对准了这里？难道是……等一下，我好像知道是怎么回事了。带刀！等一下，主任，我是被冤枉的。虽然我现在还不太肯定，但是这根螺栓绝对不是因为我的失误才落下的。李凡，你就别嘴硬了，证据就摆在这儿。既然你说这不是你的问题，那你说说看，这事儿到底是谁干的？凶手就在我们之中。你什么意思呀？凡事都得讲个证据，没有证据，你就是凶手。主任，我需要等我的人证回来。谁？就是去做航前检查的赵机长。既然张远说是他跟老赵一起发现仪表盘故障，那就证明老赵也是知道这件事情的。凭他对飞机的负责态度，下飞机后一定会第一时间联系地面维修人员进行检查，他一定能证明我的清白。现在没有这个时间给你，主任，他就是找借口拖延时间，推卸责任。林海山，你口口声声说汉城2587是在你的指挥下才平安降落的，那么这件事情你也有份儿，要审判也不能只审判我一个人。什么？怎么又跟我扯上关系了？李凡，你不能因为自己做错了事情就拖我下水呀！这才是真相被揭露的第一步。林海山、江海潮，你们想这么轻松的诬陷我，做梦！现在只有两条路，要么等赵机长做航后检查回来，要不然你跟我一起接受审判。什么？我……那怎么行？那就等赵机长回来。主任，他这胡搅蛮缠啊！够，等赵机长回来。主任，就这么决定。太好了，只要能等到老赵检查结束，就一定能真相大白。一切正常，辛苦了，赵机长。这次啊，可多亏了我一个老朋友，不然我还真有可能回不来了。现在想想，可真是后怕，我可得好好感谢人家。不好了，赵机长，副机长他们好像和李工发生了争执，要对李工进行问责呢。什么？别着急，我马上过去。还有一件事。什么？唐宋的唐总也在这架航班上，现在正在休息室大发雷霆，要让机组和全体航空给他个交代。你说什么？掌握世界半数资本的唐宋唐总？什么？首副唐总也在飞机上？好，我知道了。主任，您刚才说的那位是海城首屈一指的富豪唐宋唐总，他也在飞机上。不然呢？还有谁啊？这唐总可是出了名的冷酷无情，听说曾经有一个人因为一点小事得罪了他，结果全家都被……哼，李凡，你笼子捅大了，都是因为你，那架飞机才差点出事儿，差点要了人家唐总的命啊！是不是我的问题，自然会真相大白，用不着你这么着急给我定罪。虽然不知道为什么唐总会上这架飞机，但只要能在他面前证明自己的清白，
那我就安全了。而且，以唐总的脾气，绝对不会放过导致这场风波的幕后黑手。李凡，你就别犟了，赶紧承认错误，争取宽大处理。好了，现在当务之急不是追究谁的责任，而是必须给唐总一个满意的交代，否则后果就不是上法庭被审判那么简单了。这件事情必须越快解决越好。主任，您就把李凡推出去，他才是罪魁祸首。等唐总来的时候，咱们把所有的责任都推给他，这样的话，最起码能保证咱们整个机组班底不受到他的牵连。江海潮，你想把我推出去顶罪，未免太心急了吧？必须拖到赵机长来，这一事我一定要还自己一个清白。哎，李凡，你这是什么话？我们这么做也是为了你好啊，舍你一个，保住我们大家，这么简单的道理，你不明白啊？那你怎么不去呢？还是说你想借此机会将锅扣在我的头上？李凡，现在情况已经变了，现在唐总也在这个飞机上。你没有听到主任刚才怎么说的吗？搞不好啊，就不是接受审判这么简单了。那我就活该当替死鬼，成全你们这对恶人。你够了，都闭嘴！等一会儿唐总来了，都不许胡说，一切都听我的汇报。不管主任说什么，只要等唐总来了，把脏水都泼到李凡身上，那我就不会受到任何波及。我必须拿出更多对我有利的证据，这样等唐总来，不管主任说什么，我都不会让陷害我的人诡计得逞。妈，儿子，没事就好，没事就好。妈，这次实在是太惊险了，我还以为我再也见不着您了。一定要查清楚这次事故到底是怎么回事。儿子，我已经打听清楚了，都是因为维修部的一个检修工师傅的失误，导致飞机出现意外。什么？一个地勤人员居然能造成这么大的失误？这海城塔台都是吃干饭的吗？儿子，你先别着急，妈知道是谁救了全飞机的命，是一个姓李的师傅啊，他一定知道事情的来龙去脉。姓李的师傅？嗯。妈，我一定会调查清楚这件事情。无论是敢让飞机出这么大的失误，我一定会动用全部的力量，让他牢底坐穿。哎，这是怎么回事啊？为什么唐总也在飞机上？哎呀，这下惹恼了唐总，我们麻烦可大了。话也不能这么说呀，这一切都是李凡造成的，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我们好歹是一个机组班组的吧？他一个人闯祸，我们所有人都被停职调查。没事儿，横竖反正现在一口锅已经牢牢扣在李凡头上了，不管谁来都是他的错。李凡，事情越闹越大了，你给我说句实话，事情的真相到底是什么？主任刚才一直摇摆不定，我还不能确认他到底是不是一个可信赖的人。贸然说实话，只会惹来不必要的麻烦。我必须保守一点，等到老赵回来再做打算。主任，真相我现在还不能说，但请你相信我，真的不是我导致这一系列事故的。李凡，你这样说让我很难做呀，毕竟现在所有的证据链都指向你，一旦被问责，就只能自己面对了。我明白。另外，林海山和江海潮他们两个，你知道怎么回事吗？您是指什么？从最开始，他们两个就一直针对你，你们三个人到底有什么恩怨？具体原因我也不清楚，但是有一点我敢确认，汉城2587的事故跟他们脱不了干系。但我现在还需要确切的证据，此时此刻我能信任的人不多，越少的人知道真相，就能尽量避免我再被陷害。喂，什么？首副堂主要来塔台总公室？来了，这件事我绝不能让悲剧重演。唐总说他点名要见一下那个姓李的师傅。点名要见一位姓李的师傅？啊，好，我知道。主任，唐总要见李凡，
他是来兴师问罪的吗？你说呢？难不成过来给我们发奖金吗？李凡，你赶紧认错吧，要不然我们整个机组都被你受牵连呀！就是，你现在还可以争取内部处理，但如果等唐总来了，那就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了。主任，汉城2587的事故从头到尾跟我都没有关系，就算唐总来了，我也这么说。不是你的错，那是我们的错吗？没错，就是你们。江海潮、林海山，你们的末日到了。没错，就是你。啊！什么你们我们的？哎，李凡，你的意思是这场事故是我和江工导致的呀？不是吗？你有证据吗？没有证据，我要告你诽谤。当然有。但为了避免意外再次发生，就算有证据，也要等机长和唐总来了再一并揭露。当然什么呀？继续说呀！怎么不说啊？我看你压根就没有证据，狗急了乱咬人。够了！这件事情啊，不能等唐总来再解决。唐总来现场之前，我们必须已经准备好解决方案。主任为什么这么着急解决这件事？仅仅是因为害怕唐总怪罪吗？还是另有原因？主任，您就别再犹豫了，解决方案不就在眼前吗？一切的一切就是李凡导致的，您先把他扣押了，等唐总来了，您就给他赔个礼，道个歉，保证咱们会严肃处理，不就完了吗？也只能这样。李凡，你下把看你还怎么翻身？主任，这不公平！什么公平不公平的？我们这是以大局为重。李凡，刚才我一直问你有没有切实的证据，你总说有，但是始终拿不出来向我展示。你这样做让我很难相信。主任，我有我的不得已。什么不得已啊？你就是在拖延时间。可是现在已经没有机会了，唐总马上就要来了，我们必须拿你给唐总一个交代。保安，拿下！主任，你不能这样！我不是造成事故的真凶，你这样是冤枉好人，硬让我去顶罪。你现在说什么都没用，李凡，你被免去一切职务，从此与海城航空毫无关系。李凡，一切都结束了，你将得到应有的惩罚，你翻不了身了。主任，你这是在颠倒黑白，蓄意诬陷，我要向总部申诉。主任为什么突然态度这么强硬？这也是他们计划好的一环吗？还是另有隐情？你威胁我？你以为总部的那些人会因为你得罪唐总吗？就是，唐总可是权势滔天，主任把你抓起来也是为了你好。万一等唐总怪罪下来，那个时候可就不是现在这样了。老赵的航后检查怎么还没结束啊？不行，如果他迟迟不来，我必须想别的办法自救。江国，去通知维保部，以公司的名义解雇李凡，迅速撇清与他的一切来往。对外宣称，这次事故的责任全在李凡。是。李凡啊，这可怎么办啊？这下没有任何人能帮你了。李凡啊，这可怎么办啊？这下没有任何人能帮你了。先把李凡带到关押室，等唐总来了，等待发落。哎，李凡，你就别妄自挣扎了，尘埃落定，你就认命吧。张海潮，你这是什么意思？我能有什么意思呀？这就是你的命。难道他知道了我的计划，又或者他也是重生回来的？发生什么事了？太好了，来了！我的反击终于可以开始了。怎么来的不是赵局长，而是唐总？唐总，您怎么这么快大驾光临了？你还好意思问？听你的意思是，我不应该出现在塔台调查本次事故的缘由是吗？不，应该。少废话！我问你，到底是哪个不负责任的地勤导致这次航班事故，致使飞机差点击毁人亡的？唐总，是李凡，就是他在检查飞机的时候遗落了空速管螺栓，也是他向塔台下达了可以起飞的指令，才致使故障飞机起飞，差点失联。你们在飞机上遭受到种种危险，
都是他造成的。江海潮，你胡说什么？唐总，你听我解释。哎，解释？解释什么？妈，我已经到塔台了，刚好抓住了负责这次航班的地面班组，我正准备追究他们的责任。儿子，你千万别冲动，我现在正在赶往飞行员休息室，我要找机长，向他了解最真实的情况。赵机长您好，我是唐宋唐总的母亲，我想向您了解一下汉城2587今天发生事故到底是怎么回事。您身为机长，一定对此知道得很清楚吧？李工是吧？你知不知道，就是因为你今天的失误，导致飞机差点出事儿。你这么做到底是为了什么？是谁指使你的？是谁指使你的？唐总，不是你想的这样，您真的误会了。你嘴还真硬啊！现在我的家属正在找机长了解情况，机长手中有完整的黑匣子记录，很快你的罪行就会被曝。那就等赵机长带着黑匣子的完整记录来到现场，这一系列事件的始末自然会真相大白。你还真不怕死啊！我告诉你，如果被我查到了这场事故的幕后真凶，我一定让他生不如死。唐总是出了名的冷面阎王，在他知道真相后，必然不可能放过那些罔顾乘客生命的人。唐总，您息怒啊！我是李凡的老婆，虽然我是他的亲属，但是我绝对不会骗他的。我举报，就是他，是造成本次飞机事故的罪魁祸首。没错，李工，飞机的航前检查本来就是为了保证安全，你贸然让故障飞机起飞，这就是失职。这起事故你难辞其咎。李凡，你能不能别倔了？你赶紧跟人家唐总承认错误，求得人家原谅吧。唐总，飞机的航前检查我的确是参与了，但是这项工作是江海潮安排给我的。在这之前，他也检查过飞机。唐总，您别听他瞎说，当时我嘱咐过他，一定要好好全面的检查，千万不要遗漏任何细节，否则后果不堪设想。我就知道你会改口，你真的是谎话连篇。唐总，我有记录为证。你看，我们在例行检查之后，都会在维修单上签字。2587航班就是李凡一个人检查的。果然是你，就是因为你今天的失职，给飞机造成那么大的事故，我唐宋绝对不会放过你，我要让你付出血的代价。我要让你付出血的代价。唐总，我有工作交接时候的录音。我闹肚子，汉城2587航班的飞行前检查，你能不能帮帮我？其他地方我都检查过了，没问题，你不用管，你只需要检查右发动机就行。你竟然给咱们两个的话录了音！工作留痕是我后来养成的习惯。江海潮当时让我检查右侧发动机，我不放心，我检查了整架飞机，没有任何问题。什么？没有问题？那又怎么样？飞机最终是经过你的准许才起飞的，有监控为证，你脱不了关系。你少在这里推卸责任。航前检查报告上只签了你一个人的名字，塔台又听了你的指令，才让事故飞机起飞。这件事情，你要负全责。你要负全责。唐总，您不能这么武断。唐总，对这次航班差点出现的事故，我非常抱歉。我明白您的意思，都是检修师李凡工作失误才造成这么恶劣的后果。没错，作为塔台空管，我可以证明，就是李凡给我下达了错误的起飞指令，我才允许故障飞机起飞的。没错，我早就嘱咐过他，维修的时候要仔细，不要出什么岔子。可他呢，仗着自己是5年的优秀员工，就玩物职守，罔顾人命。什么？这样的人竟然还是优秀员工？唐总，您不能听信他们的一面之词。等赵机长带着黑匣子的完整记录来到现场，一定会还我一个清白的。幸好黑匣子的完整数据和录音都被保留下来了，足以证明这次事故和李工没有半点关系。至于是谁，想必您心里已经有数了吧？谢谢您，赵机长。要不是你，我们都还被蒙在鼓里呢。
他们现在都在指挥室等你呢啊！您呐辛苦，您一定要替李公讨一个清白。儿子，都已经查清楚了，你看好那对黑心夫妻，这次事故应该跟他们脱不了干系。我和赵机长正在赶往你们那里。黑心夫妻，我和林海山工作期间很少见面。今天在我之前到过塔台的是江海潮。都听到了吧？夫妻团伙作案，玩忽职守，致使飞机上200多条人命差点出事儿。李凡，你真该死！唐总，自从我入职公司，兢兢业业，凡事都亲力亲为，我对得起自己的工作。我比任何人都敬畏生命，注重安全。你还不狡辩？刚才电话里听得不够清楚。现在，除了你跟你老婆在这儿一起工作，还有谁？还有谁？不，唐总，这事跟我没有关系啊，是李凡。当时他说来找我，非说要跟我来点刺激的。那这是工作期间，我哪敢呀我？他既然商量不来，我来硬的他。林海山，你为了跟我撇清关系，真的是谎话连篇，满口胡言。哎，李凡，你这话什么意思啊？人家珊珊平时工作认真负责，就算你饥渴难耐，也得分场合啊。你这样，考虑过珊珊的感受吗？江海潮，到底是谁和林海山发生了苟且之事？你心里面清楚。你现在反过来诬陷我，够了！不想听你们在这儿狗咬狗。主任，我只想要一个处理结果。哦，明白。唐总，我代表公司宣布，李凡被停职罚款。就这啊？那您的意思是？我要代表飞机上200多名乘客，对李凡进行起诉。我要让你牢底坐穿。不行，我不能就这样低头，必须做点什么。等一下！终于等到老赵回来了。唐总，赵机长来了，他会给您说明真相的。唐总，我是机长赵千山，很抱歉让你这次的飞行经历这么大的事故。赵机长，我想我已经弄清楚事情的真相了，正要惩罚他。你是说李凡？经过我的调查，元凶并不是他。还好老赵及时赶到，不然我可真的要被冤枉死了。唐总，您真的是误会了。从检修飞机到给塔台下达指令，我做的都是规范操作。不过我还是担心这架飞机，所以我跟塔台下达的根本就是取消起飞的指令。为什么监控视频显示是你准许我们的航班起飞的？虽然我也不知道这是怎么做到的，不过我已经有了大概的判断。我相信赵机长的证据能够完善他们的手段。他们？没错，陷害我的人不止一个。李凡，你看着我们干什么？就算你是赵机长的老朋友又怎么样？你就是这次事故的真凶。是啊，李凡，你口口声声说有证据，之前凭一个平安符就想定人家将功的罪，这次呢，你又想拿什么借口来蒙蔽人家唐总呀？林海山，你确定我要将你们的作案手段说出来吗？那你们就没有回头的机会了。李凡，你凭什么说这一系列的事儿都是我们做的呀？我看从头到尾就你最奇怪。是啊，当初你跟我一起下达飞机指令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奇怪，一直让我重复，生怕我没有听见一样。我看呢，你就是提前知道飞机会出事儿，所以故意让我背锅吧。还有，飞机失联之后冲到塔台指挥飞机的也是你，足以证明你早就知道飞机会出事儿，你就是元凶。没错，我的行为在你们看来的确反常，无法理解。你这是承认了是吧？我就说嘛，有谁能那么精准地预判天气变化，从而指挥飞机改变航线？只有一种可能，这一切都在你的掌控之中。就是贼喊捉贼，你冤枉我！李凡，我跟你结婚7年了，我怎么就没有发现你是一个背地里这么有心机的人？我看呢，你就是想利用唐总着急想调查出事情真相的情绪，从而给自己脱罪。唐总，您可千万不能放了他。虽然飞机这次平安降落了，可万一呢？下次呢？是啊，唐总，你一定要追责，一定要让李凡为这次事故造成的恶劣影响付出代价。说得很对，确实该追责。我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被你们冤枉，我的生活也不能被你们毁了。真相是时候揭露了。
赵机长，在起飞之前，您是不是收到过林海山的塔台消息，跟你们确定航班信息和起飞路径？没错，你怎么知道的？因为他就是幕后黑手之一。林海山，如果没有判断错误的话，这条案子你应该是跟江海潮一起合作的吧？我去，这跟我有什么关系？你又想往我身上泼脏水啊？江海潮是维修师，如果他不断的跟机务组打探航班信息的话，肯定会引起怀疑，这不合常。所以这些信息只能由林海山去打听。那又怎样？我是塔台空管，向机务组确定信息、起飞路径是我的职责所在，这有什么问题啊？不信你就说。没错，我可以证明，他确实是例行询问一些正常信息。怎么样，李凡？这下你无话可说了吧？我只是在履行我的职责，如实转达我收到的信息，这有什么可怀疑的吗？不，我怀疑的并不是你向机务组询问各项信息的行为，而是你将这些信息传递给江海潮。从检查完飞机之后，我便看见江海潮鬼鬼祟祟地朝塔台走去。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怀疑他在塔台并没有什么人。那他是去找谁？现在我明白了，就在那个时候，你告诉他有关于航班起飞的所有信息，而他告诉你，飞机已经被他做了手脚，一旦起飞必定失联。哼，李凡，你还真能脑补啊！我都忍不住要给你鼓掌了。李凡，我原来以为你就是蠢坏，现在我没有想到你是疯了，你有妄想症。希望你们等会儿也能够这么嘴硬，因为我会将你们的所作所为公之于众。赵机长，麻烦播放一下机舱内黑匣子所记录的画面。好。打听的怎么样了？都确认好了，汉城2587航班会按照原定的航线起飞。那就好。起飞的时间也已经确定了，没问题。我就知道你去塔台准备好了。江海潮，你一个地面维修师去打探航班的起飞信息做什么？我那是为了飞机的安全，确保万无一失。真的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后面还有。真相是时候揭开了。我这也已经准备好了，只要你按我说的把数据输入进去。放心吧。这飞机一旦上天，会发生什么，可就谁也说不准了。到时候你可要小心点。哎呀，保证万无一失啊！好，我只是嘱咐珊珊，在指挥的时候一定要仔细，不要大意。我就说我是为了飞机的安全着想吧。目前来看，江工确实是一个负责任的维修师。怎么样，一凡？这下你无话可说了吧？这条事情只能证明江工的安全意识非常高吧？这就是证据。这也能作为证据？你脑子没病吧？赵局长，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你们应该是按照林海山的指示操作飞机仪表盘进行航前准备的。没错，不过当时负责对接的是副机长张远，是他调节的仪表数据。这就是问题的所在。故弄玄虚，你在说什么？我根本就听不懂。别着急，我还有证据呢。别着急，我还有证据。讨厌，这是在塔台呢。怕什么呀？只要飞机一上天，咱们的计划就成功了。哎呀，你真讨厌！你怎么就能确定飞机一定会按照原定计划起飞呢？那个副机长张远是我们的好朋友，我已经给了他关键证据，他只要趁李凡不注意，偷偷放进他的口袋里，让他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说这个，哎，我先跑。哼，怪不得你是老李的老婆，却处处帮着这个江海潮说话。原来你们早就搞在一起了。什么？原来黑心夫妇说的就是你们俩，有夫之妇，出轨同事，还公然搞到塔台来，真是道德败坏！林海山，我刚认识你的时候，你只是一个刚毕业的中专生。你说你没工作，害怕我离开你，所以我才从飞行员退役成为维修员。可是你是怎么报复？出轨我的同事吗？你怎么还能怪我？那你为什么要瞒着我？早知道你有这本事，我还至于跟江海潮好吗？贱人，什么意思？
我刚才那是计划，比你们好多了。走开！现在真相已经大白了，你们两个不同信息，跟张副机长里应外合，允许故障飞机起飞，差点造成重大事故。你们的良心去哪儿了？飞机上都是活生生的人命啊！李凡，就算你有黑匣子监控又怎么样？你又怎么证明是我们让故障飞机起飞的？就是啊，我只是负责执行命令而已。飞机的起飞指令是你下达的，监控就摆在这儿，难道你想抵赖吗？李凡，你还是没有办法洗清你的嫌疑。唐总，还是赶紧把他抓起来吧。真正事故的源头就是他。这件事摆明了就是你们两个干的。李凡有不在场证明，时间、动机、条件都对不上，你们怎么敢把脏水往他身上泼？哼！监控里下达起飞指令的是他，机舱门上的指纹也是他，这一点他没有办法解释。是啊，赵机长，或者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啊？这你也解释不了吧？没错，我和江工确实有嫌疑，但是没有证据啊，谁也定不了我们两个的罪啊。李凡，你优秀，你人缘好，连续5年的劳模，还娶着像珊珊这么漂亮的老婆又怎么样？你不还是无法洗清自己的嫌疑？我告诉你，就应该受到惩罚。你干什么？大家都看着呢，机长说不过就打人。老赵，别冲动。李凡，别挣扎了，事已至此，这股锅也背定了。谁说我要背锅了？你什么意思？没错，监控里面的人是我，机舱门上的指纹也是我的。你们的确做得天衣无缝。你这是认罪了，唐总。他已经承认了，所有事情都是他干的，你赶紧派人把他抓起来吧。我还没说完呢，你们配合得很好，起初我也差点被你们骗过去，不过百密一疏，你们还是漏了一点。什么？唐总，我申请去江海潮的单人休息室，那儿藏着能够证明我清白的证据。李凡，你什么意思啊？别紧张啊，只是邀请大家去参观一下，顺便还原一下你的作案手法。凭什么？我不同意。怎么害怕了？哼！我只是想炸一炸你，难道那儿真的藏了证据？你说什么呢？我不是那个意思。你们是在侵犯我的隐私，我不同意是多少？李凡，未经他人允许私自搜查别人的个人空间，这确实不符合规矩啊。唐总，事情已经很清楚了，我们有充分的证据证明，就是江海潮和林海山他们2个人策划了这次行动，又嫁祸给老李。我们凭什么不能去寻找证据？赵机长，这里谁不知道李凡是你的朋友？你这也太明目张胆的狡辩了吧！唐总，还是您来决定。我只是觉得，既然我们要把事情追查到底，就不能冤枉一个好人，也不能放过一个坏人。我马上派人申请搜查令。哎呀，唐总，你怎么能这样呢？怎么，你在质疑我的决定？真相马上就要展露在大家面前了。马上给我申请一张搜查令，我们要检查江海潮的个人休息间。唐总，凭什么？凭什么？凭我是受害乘客，凭我想要调查事情的真相。走吧，江工，带我们去一趟你的休息室。是。江海潮，你又想耍什么花招？唐总，江海潮想通风报信，我申请没收他们2个人的手机。李凡，别太过分。手机交出来，我替你。别挣扎了，江海潮，你的阴谋就要被拆穿了。我替你保。老赵，从这儿到休息室，就麻烦你看好他们俩。放心吧，在我的眼皮底下，他们不敢耍花招。走吧，江工，你的休息室在哪儿？在我501。不对，是302。501是之前公司给你分配的休息室，可是你嫌楼层太高，独自霸占了302。你不会以为我不记得了吧？当时你对外说302只是用来放杂物的，可是你不止一次向我炫耀过，全公司只有你一个人能同时拥有2间休息室。看不出来江工在公司还挺跋扈啊。唐总，我别废话了，走吧。去302。哎呀，这个破门怎么回事？你每次都打不开。
要不还是算了吧，这门实在打不开。我来。这不轻松打开了吗？老赵，帮我检查一下，不要放过任何一个角落。怎么，江海潮，你紧张什么？是害怕我找出什么证据吗？你哪只眼看我紧张了？这么说，你没有陷害我了？老李，什么都没有找到。什么？没有找到？任何地方都找到了？是。怎么样，李凡？现在知道这事儿跟我没关系了吧？你就是贼喊捉贼，你冤枉我！怎么可能会找不到呢？对不起，老李，我找得很仔细，但是没有发现什么和这次事故有关系的线索。现在死心了吧，李凡？你完蛋了！不，这不可能！我已经重活了一世，难不成还是没办法证明自己的清白，将害我的凶手绳之以法？不，我不放弃，我不能放弃！江海潮，你到底把证据藏哪儿了？李凡，你现在说这些有意思吗？唐总，现在你知道是谁在颠倒黑白、毁调视听了吧？李凡，如果你找不到有效证据，那我就只能根据现有的证据判定你才是导致飞机事故的源头。哇！再见了，李凡。得罪了唐总，轻则牢底坐穿，重则命丧黄泉。你放心，我呢会帮你好好照顾珊珊。哦，对了，顺便我得夸你一句，你老婆真棒！你来人，把李凡带走！等一下。等一下，江海潮，你这个柜子里藏了什么？跟你有什么关系？你已经被逮捕了。我要求检查这个柜子。凭什么？你现在没有资格检查我的休息室。老赵，我去，老李，这地方能藏什么？你要是不说，还真没有发现。也许真相就在这个柜子里。江国，把柜子打开吧。赵局长，刚刚你里里外外检查了一遍，还没检查够吗？现在李凡已经自身难保了，你还不赶紧跟他撇清关系？飞机差点出事故这个事儿，跟你也脱不了关系。没错，李凡，我们陪你闹了这么久，也应该够了吧？事情已经很清楚了，你们还想怎么样？你没走回心室，你害怕什么？爸，你到底还要闹到什么时候？你已经影响我们日常的生活了。别拦着我！让开！老李，这怎么会有两个你？等一下，我给我妈打个电话确认一下。喂，妈，我在外面是不是有一个失散多年的双胞胎兄弟？没有啊，你这孩子睡糊涂了吧？家里就你跟你妹妹两个孩子，哪来的弟弟啊？好，说你为什么要害我？我去，老李，不仅跟你长得一模一样，就连右手小拇指的疤痕都一样啊！看来监控的真相藏在你这里，是你冒充的我在监控里对塔台下达了可以起飞的指令。我说的对吗，这位替身？你谁呀？我凭什么告诉你啊？好，我替你说，是你配合他们篡改了我给塔台下达的指令，你才是这场事故的元凶。还不把事情从头到尾交代出来？难道你想去坐牢吗？还有他们让我这么做的。哎，你别血口喷人啊！我把事情都告诉你们了，你们能饶过我一命吗？你没有跟我讨价还价的权利，
你看不让我这么做的。哎，你别血口喷人啊！我把事情都告诉你们了，你们能饶过我一命吗？你没有跟我讨价还价的权利。如果你还想隐瞒，我不介意让专业的人来问你。哎呀，别，哥呀，您别拿我出气呀！我就是个送外卖的，前2天他们找到我，让我配合他们扮成你的样子，拍个视频。我真的其他啥也没干。哎，您放过我吧！现在真相终于弄清楚了，我的老婆林海珊嫌弃我没本事，出轨了我的同事江海潮，一起策划了这场飞机事故，想陷害我。你们真的好狠的心！事已至此，你们还有什么可说的？老公，我真的知道错了，我求求你了，再给我一次机会吧，毕竟我们相处了7年呀。李光，哎，李光，是我心里不平衡，凭什么你没有我优秀，却总是拿劳模？是我糊涂，我后悔了。现在后悔晚了，你们2个不配得到我的原谅。唐总，这2个人交给你了，我会派人把他们带走。事情终于结束了，重获一世，我终于还了自己清白。